陷入张汪念绯闻之中的章子怡和汪峰又爆新消息。据爆料，章子怡有可能客串马年春晚的主持人，而汪峰也接到春晚邀请。虽然对此传闻，春晚宣传组只回复了三个字不回应，但对于张汪念的打包盈利模式已经有媒体加大了关注力度。日前陷入张汪念绯闻之中的汪峰现身机场，忙着奔波各地筹备演唱会的汪峰依旧选择黑脸亮相，独自一人急匆匆的节奏。此前在汪峰成都演唱会上，歌迷在台下齐呼章子怡的名字，瞬间点燃了全场。虽然最近频繁登上各大媒体的头条，汪峰却一直没有正面回应。这次汪峰甚至独自一人现身机场，连助理都没有带，想必也是希望悄悄的不被大家关注到。走出闸口的汪峰只背了一只双肩包，一身黑衣，帽檐也压得很低，除了打了一个电话就一直一言不发，买了一瓶饮料迅速离开。腾讯娱乐独家报道。